分享最新的科学新知，责无旁贷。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我们离这个核能的这个核融合又更往前踏了一步，所以今天要再讲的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突破 breakthrough， 或者我们称这个东西是一个 monumental 的一个一个 progress， 一个 advance。或者我们叫它一个 milestone， 好，这个 milestone 这个字出现好几次，在标题里就有了。所以这个 nuclear fusion breakthrough， a milestone for the future of clean energy， yeah， OK。 所以 breakthrough 刚讲突破， milestone 就里程碑， miles 这个字 mile 啦，好，先不加 s， mile 就是英文的英里嘛，那好，公里叫 kilometer 或者 kilometer， 那英里就是 mile， 而 stone 是石头，所以里程碑这样子翻， OK。有人开始打呵欠This is gonna be boring news， 但我们还是要看一下，我们 again 我们是在 disseminate 一些很棒的这种科学新知， right？ scientific 的这些 frontier， 科学的新疆界，来吧。那我们今天讲的算是比较重点的地方，我们讲那个时间的一个长度的处理，很快就看得到。其实我们刚刚这边就看到 decade long， there we go。 所以Maybe I should, you know, talk about the background a little bit. Background 嘛，也不能算 background。总之就是啊，他们终于能够在进行核融合的实验的时候，他们得到的能量比放进去的还多。那你知道那种能量守恒定律啊，哈，那个牛顿的啊，什么那些的，就那，你输入多少，可能输出多少，那中间可能有一些能量被消耗掉、浪费掉，因为摩擦力或 friction 或什么之类的关系，那所以你就不能够很完美的去得到这个 energy output， 你都会有一些 loss。 可是他们现在竟然能够，他们是用雷射去弄，那那个雷射放进去的能量是多少，嘿，出来竟然比较多啊，所以竟然好像就是凭空创造出的能量来，那这样就很棒了，对不对？ 好，所以说这里说这是一个 so called net energy gain， 这个 net 就是加加减减，零零总总，扣一扣，然后所剩下来的就是 net 什么什么的这样子， OK。 所以它有一个 net energy gain， 所以它有得到能量，所以它用的是 gain 这个字。如果说今天你的系统没那么完美，你的能量是失去了，那你就有一个 net energy loss， 那它不是 loss， 它是 gain。 所以它的 net energy gain 是一个 major milestone in a decades long attempt to source clean luminous energy from nuclear fusion。 所以这里的 decades long就是已经进行了好几十年了，注意一下，这里的 decade 是有复数的，所以因此这里是好几十年。那你说 s 拿掉可不可以？没问题。所以如果说今天有一个东西历时十年，那就是 decade long， 没有 s 在里面，可是是好几十年，那就要加 s 在里面。我们有讲过这个概念，这个概念就是形容词原则上是没有复数的，原则上，但是在这样的情况里，你不加复数不可以。因为你如果不加复数变成十年长，那你要讲好几十年就非加复数不可。如果今天它本身里面就有数字的话，例如说我今天去了一个旅行，这是一个三天的旅行，那就是一个 It was a three day trip， 这个 day 要不要加复数？你要说成是 It was a three days trip 吗？不可以，因为它 follow 的是我们刚刚原本讲的第一个原则，就是形容词原则上不会是复数的，因为形容词不可数嘛，对不对？ Happy 可数吗？不行。 Sad, tall, short 可数吗？不行嘛。所以三天 three day trip 就可以了，三跟 day 之间有个 hyphen， 我自己就打出来，所以你看两天的什么，所以这是 two day trip， 这 two day tour 之类的。那一个东西如果历时五个礼拜，所以这 five weekendeavor 之类的，这样，所以 five week 不加复数，三个月长的 a three month， 什么什么这样子 ，a three month contract 或之类的，三个月长的合约。所以这些例子，它本来就有数字在里面，那它的 month 跟 week 的跟 day 都是不加 s 的，因为再强调一次，形容词没有复数。可是这个规则的例外就是，如果今天你要讲的是像我这边有讲另外几个，所以好几十年 decades long 要加 s。你加个 hyphen 进去也没问题，这个 decades long 如果不加 hyphen 是比较少见，可是字典里也是有的。那甚至好几年的 years long 也是没问题的， year 要加 s， 因为是好几年的这样子。那好几个月的有没有 yeah months long OK 的，那 months long
的 month 加复数，再 hyphen 加一个 long， 那不加 hyphen 好像还是 OK。好，所以这是我们算是我们今天的重点。好，我们先好像本来是要讲 nuclear fusion， fuse 这个词哦，就是结合在一起 fuse。那还有一个字叫 fission， 所以有 fusion 也有 fission， 那 fission 就是分裂，所以核分裂是一直以来我们那个核能发电的方式，核分裂，所以 nuclear fission。可是现在厉害的是 fusion。那我读了这文章才知道，其实我们太阳啊或任何星星，它们里面内部在进行的其实都是核融合，而不是核分裂。所以太阳不是一直在爆爆爆爆爆，是在融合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还有什么其他字的说的啊？这个很重要，有一个词叫同心协力。那同心协力的英文呢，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很常见的一个词。它叫做 concerted effort， concerted 哦，对不起，你可能看到这个部分，你会觉得，哎，这个不是演唱会 concert 吗？没有错，同一个字，所以 concert 是演唱会，可是它可以变成一个被动的形容词，而且它的发音变成 concerted。我把这句读给大家听好了，说 ，I think it's moving into the foreground， and probably with concerted effort and investment。A few decades of research on the underlying technologies could put us in a position to build a power plant. 所以这是他里面一个其中一个发言人讲的这样子，把它翻译一下下。所以他认为啊，现在的这个 nuclear fission 啊，对不起 ，fusion 是在慢慢走到前面来了。So it's moving into the foreground. 所以不再是在背景一直跑，它已经被大家看到了，啊 ，spotlight 要打下来了。So it's moving into the foreground, and probably 大概呢。有着同心协力以及有大家努力的这个投资 and probably with concerted effort and investment， 好，有了同心协力跟投资的时候，那几十年的这个投资，几十年的这个研究，同心协力的，我们就可以终于说不定能盖一个发电厂出来。 So a few decades of research on the underlying technologies， 这所谓的 technology OK 就科技， underlying 就是在底下的哦，所以它就是这个，它是靠着什么东西科技堆叠建立起来的，所以它现在有一个 underlying 的 technology， could put us in a position to build a power plant。所以研究几十年就能够把我们放在一个位置，就能这个位置是能够终于把一个发电厂盖出来的。好，所以这个中文翻译起来非常奇怪哦 ，but 但英文就这样子。所以这样的研究 can put us in a position to build a power plant。好，这是一个算是英文在讲话的时候把事情讲得比较 fancy 一点的方式。 OK， so I'm in a position to do something， 我处于一个能做什么什么事情的位置，所以我们继续研究下去，我们就能够处于一个能够盖发电厂的位置这样子。然后 put us in a position to build a power plant， 太好了。 Alright， 来，那我们再讲一个东西好了。就是这边描述了一下下他们这一个建筑物哦，这个设施，你看，我刚刚也讲是雷射弄出来的嘛，哦，雷射。那这个雷射是总共有多少根或什么之类的，对不对？好，它总共啊，它这个 facility 就为了要能弄出这个 net energy gain 的这个 facility 呢，它的大小是一个体育馆，或者应该讲体育馆可以吗 ？stadium。就 stadium 讲的体育馆还是可以啊，翻得过去，总是很大的那一种，像踢足球的那种叫 soccer stadium 这样。那一个东西它是什么样的尺寸，这个的形容的方式其实不困难。 So it is a facility that is the size of a sports stadium， 这样就好了，中里面那个 that is 都可以省掉。所以这里的写的其实是 a facility the size of a sports stadium，就这样子，哦，所以希望你的理解是 a facility， 然后可以加个冠带结构在里面，只是那冠带结构跟着 be 动词一起被省掉了。 So a facility which is the size of something， 所以这个东西是什么什么的尺寸。 OK， 什么什么的尺寸，我们换个例句来说说看。假设一个女生眼睛很大，我就说啊，你眼睛大到像是一颗什么东西啊，大到像糖炒栗子一样，哦，Wow, you have beautiful eyes and they're huge. You've got eyes the size of chestnuts. OK，哦，所以 eyes that are the size of chestnuts，这样是可以的，哦，听起来可能这也不算赞美，女生听到不见得会高兴， but you get the idea. OK, so it's a facility that is the size of a sports stadium. 好，大概懂了。OK，
然后他还装了192根 laser and equipped with 192 lasers， 然后他们这样子镭射在那边射射射啊，什么干嘛的，所以最后得到的 energy output 竟然比射进去的镭射的那个能量还要更多，真的就是凭空创造能量出来的概念，我觉得听起来很像是啦。好，那我们希望有一天真的能做得到，我们就不用一天早上那边讲什么 clean energy 或者什么 sustainable energy 什么这些的。那 OK， 这听都挺烦的哦。虽然我知道这是一个 it's a dire problem that humanity faces， but you know eventually you just get so sick of hearing about it， especially when you're like somebody like me who has no contribution in this matter 。你说像我一样对这个事情是完全没有贡献的，你听的都挺烦的。他说：“哦 ，Come on, man, scientists, experts, do something about it, right？” 让我们这些市井小民听了半天有什么意义呢？没有用。好了 ，Anyway， 我们介绍完这个东西，希望你有学到点英文。That's the whole point of this channel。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